好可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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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可爱！我要翻车了！嘿嘿，这，你想把谁吃掉？动上来喽！我脸上下去。韩晴的皮肤真不错，真不错。韩晴的皮肤真不错。人呢？人呢？人去哪了？我不知道啊。你好，找我有事吗？要不要我可以看到我好？哦，哥哥，我可以啊，哥哥，我可以啊，哥哥。你的棍子给我，快，给我你的棍子。这个。啊，你那个烛火怎么没有拿？为什么不拿？啊，你不要回去拿，很麻烦。不要！为什么不先去跑密令？我怎么不先去跑密令？不要！谁不打扰？你看我刚被螃蟹撞了多少次吗？你这个人是不是故意的？为什么不大叫？大叫我就不会被撞了。你这个人啊，螃蟹这么可爱，为什么我要叫呢？它们就这么可爱，这个人呢？太好了！